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一大早，我奶奶给我打电话，让我赶紧开车过来，说找我有好事儿。我过去看看，看看我奶奶找我干啥。奶奶一大早把我呼来干啥呀？还让我开车呀？这小帽一戴又扬上了。对了，狗带鸡就都一样，因为啥呢？我今儿发财了，哎，咋发财了呢？我练个卖100块钱的兔子去。这个你这视频，给我拍过去了。这兔子我也没上街，上家买来了，这钱都送吴康头来了。今儿个我请请你，三月没出去了。这回今儿个都搁这儿瞧着那个出笼似的，让你喝两喝两天。饭店开业了吗？看看你呀。来到饭店这儿了，但是啊，不一定能吃不能吃呢，让你孙媳妇想拿钱筹去，能在这儿吃咱都下去吃去，不在这儿吃咱们都带走，中不？中，往前问问去啊。点俩菜。我问了呀，不能在这儿吃呢。带走啊？那只能带走啊。咱们带走吧，咱们找一好地方吃去，点俩菜，弄点饭。嚯！可以吧？哪有好地方啊？奶奶家今儿真敞亮啊！今儿个是，非得干那啥，在外头喝凉喝凉。你敲点去吧，点仨。点仨，一人一个啊。中。你继续吧，我们这点上你。买回来了。嗯。买的啥呀？带鱼、鱼香肉丝、烧茄子，可以吧？可以，都是我爱吃的。走。来上哪儿啊？咱们是上高山上，哎呦我的天哪！来，让我上这干啥来了？逮兔子来了，老大。这家伙野地野餐，吃好酒，吃好饭。家伙，鸟语花香啊！你看那鸟，欢迎咱们呢。男人挺会享受啊。是啊，这儿来，这儿来。妥了，都这吃。哎，我这还有桌子呢。中，咱们把桌子拿出来，开吃。哎，还有座呢，正好。哎呀，这叫……我告诉你，我车上还有酒呢。前两天我们烧烤着。哎呀，这他们叫啥呀？这还叫享幸福呢。上次我们吃烧烤还剩两罐啤酒呢，这叫勇闯天涯，雪花啊。哎。这喝完了都，喝完酒都得打老虎啊！打哪家老虎啊？喝完酒你能闯天涯去吧？闯天涯上山呢？给你来，给你加块带鱼。哎呀，这玩意儿，这还叫享受呢！来，吃饱了，西北风都刮满了肚子。野地摆餐桌，那个咱们打酒喝。喝多喽，到家啊，钻被窝。那你可真有才呀！这多好啊，风景多好啊，这丸子呀，不吃都饱。这饭真叫棒。小鸟伴奏，小风吹着，空气还好，吃饭还好。奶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喝足了。奶这吃饱喝足了，闯天涯去吧。哎呀，可不中啊！这肚子这吃到这儿了，我不敢呐，我怕打牙都栽去啊。给你那袋儿，把垃圾带走。好嘞，把这都收着啊。都装了，别搁这儿。走，咱们吃饱喝足了，咱们上那儿挖野菜去。这小份吃着多美呀！哦，大虫墩这儿来了。嗯，刚给你捡鸡蛋，扭蛋来着。哎呀，这乖呀，我还没想起来。这个鸡蛋，还有一个扭蛋。也这些的老太爱，我长期进去捡鹅蛋，那些鹅都稀罕我了。哎呀，这感觉好。今儿个你们都来了，回来咱们俩姐摘宝去，上地人领着你们我。哎，今儿又有新鲜事儿啊。走。那出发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福，今天跟着我奶奶去地儿摘宝去。出发嘞。上这杆位，后面前面站一个老太太。那小三轮车蹬挺溜啊！是的，哎，从昨天还不卖力去。要不带我试试呢？不带了。
奶上干啥呀了？晒太阳来了？晒太阳，你看这大家伙了吗？大柳树啊。干啥呀？上这家伙，这都是宝，柳树芽吃了都饱。摘柳树芽去了？那可不。这玩意儿干啥使啊？这玩意儿赶事好，又解馋是又解饱，还又治病，全部都是宝。关键是这也够不着啊。哎，猪够了。真是。快出来，金六单多。哎，撸这兜呢？文哲啊，这都要开始战斗了啊！小帅，赶紧的，给你。那撸，来撸，来你拿着。李红啊，我也能撸的。哎，撸，哎撸，撸叶儿。哎，过去穷那么点儿，都当饭吃这个。呀，撸了一遍又一遍，末了他都不敢出来了，那叶儿。你给人罗怕了，够不着了，这咋弄啊？快点！我勒个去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可以，哎，这个好哎。顺便给剪剪枝。来，你爸厉害着呢，够一好的，给我们编个帽子。回头去王老太爷编帽子。快借绳去，戴上试试。来，这正八本的绿树公主，可以吧？多干净啊，新鲜的柳树鸭。你知道这多少钱一斤吧？这柳树鸭子呀？这还贵了它？你上网上查去。我告诉你了，这个晒干了50多块钱一那个半斤。50多块钱半斤？那可不。那别走了。这是宝贝呀、啊，这说呀。那现在找这树都是宝贝，没处找去。来，到这里头给我晾上。这个柳晒干了，沏水喝。泡水喝。啊，有法喝吗？咋没法喝呢？这好着呢，你上哪找去呀？这个都是那个柳树芽子都是喝了这个水，消炎去火，止疼的。这是天然的茶叶。这么多功效呢？那可不。这你不大林的，你还不好逃啊？没有时候找这树去，挺厉害呀。这柳树芽里头有碘，还给人补充碘。你来这家知识挺丰富啊。有异味吗？来这泡茶喝呀？这个倒是苦了吧唧的，没别的啥味儿。这个要是口臭，那个喝这个最好了。它这个是去火的，柳树芽子浑身都是宝，老太一天不喝，他都受不了。